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频道。今天我们要谈一个很多人以为没什么大不了的现象——打呼噜。很多人觉得打呼噜只是睡觉时发出的声音，是一种常见的生理现象。但实际上，长期打呼噜背后隐藏着巨大的健康风险。科学研究发现，打呼噜往往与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有关。当呼吸反复暂停时，会导致血液缺氧，增加心脏的负担。这不仅容易引发高血压、心律不齐、冠心病，甚至可能导致心力衰竭和猝死。那么该如何早期发现心脏受到的损害呢？答案就是心脏超声检查。超声波能够无创、无痛地观察心脏结构和功能，帮助医生发现心脏受损的早期信号，及时采取治疗，避免悲剧的发生。所以，如果您或身边的人经常严重打呼噜，千万不要掉以轻心，尽早去做一次心脏超声检查。健康从预防开始，保护心脏从今天开始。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